教育部长穆罕默拉兹今天宣布，随着2022新学年将在3月21号开学，全国中学将在开学的首两个星期先在家里上网课，4月4号之后才全面回校上课。部长说，除了全寄宿学校的中一新生之外，一般的中学学生4月4号之后都不需要再分批回校上课了。至于小学呢，拉兹说，学生人数少于600人的小学，在3月21号开学之后不需要分批轮流回校上课，但是学生人数如果多于600人的话，除了3到5年级的学生要分批轮流回校上课，其他学生都可以全数返校。教育部长穆罕默拉兹今天宣布，几乎所有中小学学生在新学年返校上课后，教育部鼓励学生穿校服上学。要是校服已经不合身，学生也应该穿着合适且得体的衣服才回校上课。Kami di KPM amat berharap beberapa murid-murid, guru-guru dapat bersama-sama memastikan bahawa segala SOP yang telah ditetapkan dapat dipatuhi dengan baik。要是家长在开学后不愿意让孩子回校上实体课，跟早前的操作相同，父母或监护人需要提早跟校方报备孩子会缺席，以作为记录，